我今日本来要穿花衬衫，因为今日是要来藏酒家。少年时去藏酒家拢偷偷摸摸，今日我甲阮查囝阮某吼告诉我，今日要来上酒精。找无迄个花衬衫。来，我无要落笑吼。我早就行，肯定落雪。我山头七分白，坎坷开花，三分目一拄切，披零失色，形容到开始的，面的粗皮，人生意硬半过。迄个报色，欠野草白山尾，嘴巴说咧，一支嘴唔讲话，酒若压落，嘴较济过迄条挖过来的雷公溪，谢谢。